诉你，我超倔强。面对善笑的眼光，站上台就要做到最好。回到家是儿子，是女儿，珊珊问候逗妈妈哈哈大笑。我从不隐藏，爱美是我无可救药的信仰。贴身的腰线，完美的身形，一模之形。像我那样，我将模糊你脑中的刻板印象。当你还困住自己，我早已超越性别，灵魂在最自由的身体开窍。我是骄傲的狮王，又温柔的想吃猫。我是